电磁炉不工作，报14错误代码。维修很简单，新手也可以。首先我们把加热盘的这个3颗螺丝拆掉，然后缓慢的抬起，拆掉这个加热丝下面的电源线。要注意，下面还有一个热敏插头，我们只需要检测一下这上面的几个大一点的、粗一点的电阻有没有损坏就行了。可以在网上搜索一下色环电阻表，就可以查出这个电阻的它的阻值是多少。这块板子它这个正面它涂了胶水的，测量不到，只能翻过来测量。快吃完。你要勤洗手。快点吃完。你要怎样去洗手？妈妈让你们勤洗手。你不吃不装过去。我也要吃，我哪里？这个色环识别也非常简单。说，我以后要测的这个电阻就是第一环，它是棕色，代表1，那就写1；第二环是黑色，它就是0；第三环也是黑色，它也是0；第四它是10的4次方，也就是10000。前面2环加起来就是100，也就是100。现在又加上10000，就是4个0，后面再加2个0，就等于1兆欧了。最后一环它是这个电阻的误差，所以说一般不用管。总共连起来就是1后面有6个0，1兆欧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电阻，它有没有损坏就知道了。现在我的外运表调的是2兆欧的这个档位。这一个误差不是很大，
等一下再测量一下下一个电阻和这个电阻的颜色是一样的，所以说它们的阻值应该是一样的，也是1兆欧。很明显，这个阻值变大，说明这个电阻已经开路。在没有拆下来的情况下，它的阻值只会小，不会大。看，用2兆欧的档位测量这个电阻，它是没有反应的，说明它这个已经开路了，这个电阻已经损坏了。用20兆欧的档位测量也是一样的。我这里没有找到1兆欧的电阻，只能临时用2个电阻串联起来，临时替用一下。这2个串联起来刚好1兆欧。可以，大家可以临时这样替用，但是不建议长时这样替换。现在把它焊接在上面去，焊好才发现我这个是串联的，中间有个接头，很容易发生这个碰线的这种情况，所以说还是把它拆下来，把它焊在正面，安全一点。准备装好插电试机。现在正常了，不会报那个114错误了，可以正常加热。